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车轮。这个车是个15年的 A4。咱们试一下这车主反映异响。路上跑着过坎，特别是凉车啊，别管过坎还是说有时候踩刹车都会滋滋哇哇的异响。咱们去路试一下，走。这是15年的车，目前跑了是8万3千公里，跑的也不多啊。现在下坡，从我这个门店下来的这个坡上就能听见吱吱哇哇的异响，听见了吗？这样，我把麦拿这儿听一下。相当明显。再下一下，听见了吧？两边都响。就像胶套在那摩擦的。对。现在咱们路试一下，看看这异响在平路上的话，遇见坎儿或者是稍微大一点的减速带，它也吱哇吱哇的。我刚才听见了一声特别大的声音，就是它跑到70迈左右的时候，稍微点刹车，或者是你比方说这个平路上忽然有个缓坡，就是大的那种缓坡，整个车一上一下，那个声音才叫大呢，吱哇，就那种声音。就你30-40迈，然后点刹车打转向的时候也是吱哇吱哇响，反正都是同样的一个滋哇滋哇响，并没有说那种咯噔咯噔那种况的响啊。这个车的机脚也不太好，震动大，像奥迪自6-7万或者是8-9万公里左右的时候，这个机脚都状态都不是特别好了，已经共振。其实它这个大臂的胶套就这样一起步一踩刹车，但是必须你得踩急点，它就已经产生矿量了，知道吧？是它这个响声最好试了，就这个大臂这个一起步点刹，就这样一起步点刹，听见了吧？空空的。不用起特别猛啊，就轻微一点，正常的起步。点刹的话，脚距一点它一松，一点它一松，就已经能明显的感觉到大臂它那个两个大胶套已经旷了。A4、A6 还有那个帕萨特，还有迈腾，那大臂胶套基本上都这样一试就出来有没有问题。现在咱回去上架子看一下，基本上所有响声就是这个大臂的框起步，然后还有就是吱吱哇哇响，过坎了、转向了、踩刹车了，吱吱哇哇响。但是这个吱哇响，别管踩刹车还是过坎，都跟这个我估计跟那直臂的胶套有一定性的关系，还有那个弯臂的胶套也有关系，跟球头没有关系。现在回去上架了。像这个前面这个路就有个大缓坡，咱们听一下，看看它响的厉害不？听见了吗？听见了。叽叽哇哇的。这还不够快呢，这刚才是50迈。
这要是70迈的速度过那个缓坡的话，跟屎一样。你要是不知道这个毛病的话，听着还吓人呢。整个轮子也是矿啊，过坎儿就没有那个整个车的那个一体性了。听见了吗？拐弯也会有，咯咯吱吱的。上架。现在咱们这个已经升起来了啊，换哪几个胶套？这个是直臂的1个、2个，和这个弯臂的3个，底下就一边6个了。这个裂的严重啊，然后造成响的这个胶套，这个直臂的跟里边这个造成的响。还有上面那个小骨头也会造成响，底下这个大弯臂的这个裂的厉害啊，把这个大弯臂的压出来，就这个最大的啊，上面是这2个，这也会造成响，这2根小骨头就是上支臂，总共是10个胶套。8根臂10个胶套，底下2个直臂，2个弯臂，上面2个小支臂。现在把整个悬挂给它整个两边的都拿掉，底下支臂连羊角、轴承整个拆掉，上面2根小支臂的螺丝断掉，底下大直臂的螺丝断掉。弯臂的螺丝断掉，把整个悬挂。
这个斜歪的严重，这是大臂的。我认为造成滋哇滋哇响的还是直臂上这两个胶套，这两个胶套，你看它跟芯儿分离了，分离了以后呢，你看这个撇多严重，它上下动的时候就会，就是当整个悬挂去活动的时候过坎儿。这是一套原厂的胶套啊，这是小臂的。看一下原厂的，这是原车的臂，一样的吧？这一套一共10个，这是弯臂上面的，弯臂有箭头的。橡胶制座。现在咱们路试一下这个车啊，因为已经换完了。咱现在简单说说换这10个套到底管不管用，就是说到底有什么感受。我先说说我的感受。接了车以后开这车的话，整个底盘慵散，就是别管给油门还是踩刹车还是过坎啊。首先那个最大的异响就是滋滋哇哇的，这个让车主受不了了啊。然后其次就是整个车停车的时候或者是急停车的时候，然后过坎的时候，整个底盘特别慵散，给人状态开着特别不舒服啊。换完以后它的过坎了还是直路了，整体性立马就上来了啊。当然那个异响它也就没了，就是你过个坎，它感觉这个车跟底盘它是一体的。之前没换的时候，感觉这个车跟底盘要散那种感觉，不是一个状态。现在咱们试着没有任何异响就可以了，就能交车了，这个车就 OK 了。在响吗？不响了。真的吗？真的，那这底盘立马一下感觉就上来了，舒服了，完全开着2个车的感觉。10个套，你说作用相当大，相当于你换了好多臂呢。直臂、弯臂、小直臂全换了嘛。